前两节的伦巴课堂当中呢，李鹏老师给大家讲了我们的腿部线条、胯骨的拧转以及我后背沉降的感觉。那么李鹏老师一直没有给大家说胯骨的动作，那是为什么呢？因为随着我们的学习以及我们的教学过程中，我们会发现过早的把胯骨的技术抛给所有的学生，他们会把重点放在这个位置，而忽略了其他很重要的一些关键因素。所以呢，我们在把前两个部分练习好的情况下再来说胯。那么我们今天来说一下胯是如何产生动作的啊。那么一个脚在前一个脚在后的时候呢，我的胯放重量并不是向我的身体垂直线以外放，而是让我的胯骨的重量去往我的脚掌方向施加压力，同时呢，我的臀围线的位置要保持顶住的感觉，顶住的感觉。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呢，它是如何与我的后背产生连接的呢？就是当我的后背开始向下沉降，那我的胯骨呢就去往脚掌的位置，臀围线的位置顶住之后呢，它的力量就不是向外泄，而是与胯骨与后背肩胛骨形成向里的连接，然后产生连接之后，我的后背下沉，继续进行胯骨的旋转，带动我的脚。记住，我的后背下沉不是放胯，而是旋转转动。